空难一直都是一个让人倍感沉重的话题。飞机一直以来都被评为最安全的交通工具。而在近半年来，发生过两起严重的坠机事故，分别为去年10月印尼失航的坠机事件，以及今年3月10日伊索比亚航空的坠机事件，其中还有千丝万缕的关联。两起空难坠毁的都是波音737 MAE 飞机，而事故原因都是由于飞机并本身的系统安全问题。而就在波音成为众矢之的时候，却祸不单行，又一架波音飞机被曝事故。当地时间25日，美国联合航空一架波音787-900 飞机本拟将从澳大利亚的墨尔本飞抵美国的洛杉矶，机上载有256名乘客，却不料在太平洋上空飞行时突发故障，驾驶舱突然冒烟，机上的氧气面罩也全部自动脱落，给机上乘客带来了不小的恐慌。事故发生之后，机上的飞行员立即与地面取得联络，请求紧急迫降。随后飞行员冷静沉住地驾驶住这架波音787-900 飞机，飞往法国位于南太平洋的属地新卡里多尼亚，在该地的一个机场成功迫降，与死神擦肩而过，机上的256名乘客均被安全转移，在努美阿的酒店稍作休息，随后搭乘一架从加利福尼亚州飞来客机抵达目的地。此次这架波音787-900飞机突发机舱起火事故，相关机构表示事故正在调查，但尚未弄清事故原因。在波音737-MAE 事故风波尚未平息之际，其他机型又再生事故。为此，德国《世界报》感叹都忍不住感叹道，波音公司的负面讯息就没有停止。如今波音面临着严重的信任危机，而这背后则是由自己一手造成的。为了与对手空客抢占市场，波音在三个月的时间内将 737MAX 系列客机匆匆上线，且安全证书都是自己做的，也多次拒绝多个航空公司建立波音 737MAE 飞机模拟飞行器的请求。对飞行员的培训仅限于一个小小的 iPad 上，加装的系统错误判定飞机失速并使机头下压，即使人工干预也无济于事，才酿成了两出悲剧。如今波音 737MAE 飞机已经遭到了全球的停飞，另外还有多家航空公司拟将取消波音 737MAX 的订单，例如失航就取消了211架波音 737MAX 的订单，价值总计达220亿美元，波音将面临最大危机。